大家好，我们在家防疫了一整天，整天都没有出门。晚餐时间到了，所以我们准备要来制作晚餐喽。因为整天都没有出门，也没有出去买东西，但是我们家的冰箱实在是太厉害了，冰箱停一停就出现了这么多东西。好，这个是冷冻的白饭，之前没有吃完，冻在冷冻库的白饭。然后各种蔬菜，那老师就有什么菜就用什么菜，全部把它切成碎末状。红萝卜碎末，这个是绿色的芦笋，一样把它切末。玉米笋把它切末，然后黑木耳一样把它切末。好，再来这边呢，一颗鸡蛋，等一下要加进去一起炒。这个是猪肉，昨天郭爸爸煮了猪肉排。那因为实在是太硬太难吃了，我实在是有一点无法入口，所以我就把这个肉排把它切碎，我们等一下把它炒进去。然后这边是一样是昨天吃剩的玉米，然后剥成玉米粒。这里是蒜头末、葱白跟葱绿。好，我们这些东西全部混合组装在一起，我们把它炒成什锦炒饭，超丰盛的什锦炒饭。简单来说，它就是一个轻冰箱料理，冰箱有什么你就加什么，然后把它切成你要的形状，炒进去就对了。好，我们开始吧。大家还记得停课前老师上课有说，你要炒东西之前，先把你的油、你的爆香料都先加进去。所以锅子里面老师加了油，加了葱白跟蒜末，都加进锅子之后，我再来开火。先不要转太大，稍微中小一点点。好，开完火之后，我就开始来拌炒料。现在老师很明显已经闻得到蒜头跟葱的味道了，味道很香很明显。这时候我就要准备下一个食材。这么多食材里面，我决定先下红萝卜。红萝卜下去之后继续炒，把红萝卜先炒软。我觉得红萝卜如果没有炒软，它有一个生味，不是很喜欢。红萝卜炒软之后，接下来我就把玉米笋跟黑木耳也下锅炒，一样先把它炒软，用个依序，当然你也可以一次全下，不是依序下，我是希望比较软的先下，那稍微脆一点的我就可以后下。那通常绿色的蔬菜会最后下，因为想要保持它的翠绿色，不要把它炒太久。那我玉米笋炒软之后，接下来肉也下去了。接下来呢，我就要把饭下去炒。饭加下去之后，就赶快把它拌开，把它跟料炒在一起。很香，现在已经有很明显的蛋的香味了。下来我就下白饭，然后跟玉米粒一起下。玉米粒其实也是熟的，把它炒热就好。那白饭记得把它炒开。好，我们刚刚把饭跟玉米都加进去了，然后我们把饭记得把它压拌开来，好，不要让它结成一坨一坨的。这时候我们就把它炒均匀，把我们刚刚所有的蔬菜跟饭全部都炒均匀。我觉得很丰盛。我们最后剩一些东西还没加，这个是绿色的芦笋末跟绿色的葱，都最后再下。接下来我们就把绿色的蔬菜芦笋把它下去，一样把它炒均匀。炒匀，然后接着你就可以下你的调味。那你如果喜欢番茄酱，你就可以加一点番茄酱或加一点酱油。那因为我都不喜欢，所以我就
那些调味酱我都不会加，我就会把它炒干，然后最后撒一点胡椒，都可以。这边的调味就是随喜，你喜欢怎么样，你喜欢就好。你可以听，在炒的过程中，你就会闻到很香的蔬菜的香味，跟鸡蛋的香味，然后也会有哔哔啵啵的声音，其实蛮疗愈的。然后就把它炒均匀。我现在最后要起锅前，我就把葱下去，然后把它拌一拌，快速拌一下就好。接下来下胡椒粉，因为我没有加任何其他的调味，所以我就单纯就是胡椒粉调。那当然你也可以用其他的调味，你喜欢就好。你可以加番茄酱、酱油膏这些都可以，甚至你要加沙茶酱也可以。调到你觉得 OK， 这个味道你喜欢炒均匀就可以起锅，这个就完成。好，这样这一锅炒饭就完成了，里面有白饭，有鸡蛋，有各种颜色的蔬菜，还有猪肉，非常的营养丰富。然后这里的分量很大，大概3个人吃都还 OK， 所以我们全家3个人吃这一锅大概就饱了。好，所以这就是我们今天的晚餐。防疫期间在家吃什么？轻冰箱料理，一锅到底，10斤炒饭，大家动手做做看吧。